花50万台币买二手油电车想省油钱，结果开不到1周，仪表盘叮的一声，原厂直接甩你一张7万块的电池账单。你省的油钱连修车零头都不够，这叫买车送电池，修车要你命。车商拍胸脯保证健康度100%，别傻了，仪表盘没亮灯也能做手脚。我是修车20年的老黑手老王，专门撕开内幕，不用插电脑，教你脚踩眼看3秒识破大电池残命。这招全网独家，车商看你用这招心都会凉半截。趁视频没被同行投诉下架前，赶紧点赞订阅，带上老王这3招去试车，保住你口袋里的6万块。直接上硬菜。去车行看车，拿到钥匙坐进驾驶室，你千万别像个小白一样去摸摸皮椅，瞧瞧内饰，听听音响。车上一看你这动作，心里就暗笑，肥羊来了。我们要直奔主题，查他最贵的心脏。直接上老王的第1招，3秒强冲照妖镜。修车行内部管这叫憋油门测试。你看好我的动作，一共就3步，你照着做就行。第1步，按下 Power 键发动车子，排档杆保持在 P 档，停车档千万别挂错。第2步，你的左脚死死地踩住刹车踏板，记住，踩到底，踩死，一点都不能松。第3步，你的右脚直接一脚把油门干到底。别怕，别心疼，现在的车都有电脑保护机制， P 档踩满油门绝对踩不坏引擎。车商要是敢拦着你，说明这车绝对有鬼，你转头就走。这个时候引擎会被你强制唤醒，发出很大的轰鸣声。引擎运转产生的能量会被强行灌进后座的那颗大电池里充电。这个时候你的眼睛什么都别看，死死盯着屏幕上这个电池电量格数。妖魔鬼怪，3秒钟内绝对现形。先看这边，这叫健康的大电池，它就像一个极度深邃的大水库。你拼命给它充电，它的电量格子爬升得非常缓慢。你可能憋着油门踩了10秒钟，它才慢吞吞地往上跳了1格。这就说明这颗电池的胃口很大，容量很足，它能实打实地把电吃进去，这叫实电。买这种车你放心。再看这边，这是什么鬼东西？你会看到极其惊悚的画面。你油门才踩下去2-3秒，那个电量格子就像中邪了一样，嗖往上狂飙，瞬间从2格跳到了满格。很多不懂车的小白还以为，哇，这车充电好快啊，效率真高。大错特错，兄弟，在修车界这叫虚电，这就是一块马上要进报废厂的死电池。这就好比什么？就好比你那个用了5年的破旧 iPhone， 插上充电线，1分钟电量从10%跳到100%，你以为充满了？你拔掉充电线，打开游戏，刚准备大开杀戒，2分钟直接关机黑屏。电池充得越快，说明它里面真正的蓄电空间已经彻底干瘪了，它根本装不下电了。这种车只要你开上路，一踩油门，电量瞬间满格，脚一松切回纯电模式，电量瞬间掉光。只要它一掉光，引擎就要疯狂介入去救它，导致你的车油耗比纯燃油车还要夸张。你买这种车回去，短则半个月，长则1个月，仪表盘的死亡黄灯绝对亮起。就这一个动作，只要3秒钟，你就能在二手车市场里直接淘汰掉40%以上的电池药罐子。车上再怎么吹嘘里程少，女用一手车在虚电面前全都是放屁。如果你在试车的时候用了这招，车商老板的脸色绝对瞬间变绿。他知道今天碰到懂行的硬茬了，再也不敢拿烂车来糊弄你。好，如果你试了第1招，电量跳得很慢，你是不是以为这就万事大吉，准备掏钱了？慢着，老王来替你把第2道关。直接上第2招，听声辨位法。很多人根本不知道，油电车后座这颗几万块的大电池，它不仅怕水，它更怕热。
台湾的夏天动辄35度、38度，这颗电池在车厢里就像在一个大烤箱里疯狂工作，它全靠后座旁边这个小小的通风口吸取车厢里的冷气来保命。但是我在修车厂看了太多惨不忍睹的谋杀现场了。你看这些前任车主干的好事，为了保护几十块钱的座椅，买个全包围的一套，直接把大电池唯一的呼吸孔给活活捂死。还有些车主车里养猫养狗，这辈子都没清理过散热滤网，全部被狗毛堵死，进风量变成0。大电池本来就热，你现在等于给他穿上一件厚厚的羽绒服，然后拿枪逼着他去跑高温马拉松。这种极度缺氧、高温的折磨下，原本能跑20万公里的电池，不到8万公里就会活活被热死。我们该怎么防？老王教你，刚才你做了强冲测试对吧？现在你跟车商说，你要把车开出去绕2圈。注意了，开出去之后，第一件事，把车上的冷气 AC 给我关掉，把4个窗户全部摇下来，保持车内尽可能的安静。然后你竖起耳朵，或者让坐在后排的朋友把耳朵凑到后座散热孔附近，仔细听。如果是一台被前车主善待、健康的油电车，它的电池温度控制得很好，散热风扇通常只会以极低的转速运转，你几乎听不到任何声音，就跟微风拂过一样安静。但如果是一台大电池快要暴毙、长期被高温折磨的车，因为电池内部已经受了严重内伤，只要轻微一放电，它就会产生可怕的高温。这个时候，车辆电脑为了保住这颗电池的命，会强制把散热风扇的转速拉到最高极限。你会听到后座传来非常刺耳的呜呜呜或者轰轰轰的狂转声，听起来简直就像是后座藏了一台正在疯狂脱水的旧洗衣机，或者像是一台直升机要在你车里起飞。只要你在试车时，只是在市区轻轻踩油门走走停停，后座的电池风扇却在疯狂咆哮干吼。不用怀疑，这颗电池已经处于热失控的边缘。这个时候，黑心车商一定会坐在副驾驶跟你狡辩：哎呀，老板，油电车就是这样的了，天气热它在排气了，正常的。正常个鬼！老王告诉你，这个时候你连反驳都不需要反驳，一脚刹车停在路边，直接下车走人。因为这台车买回去，等待你的就是无底洞的维修单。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现在开的油电车后座会发出这种直升机起飞的声音吗？如果有，赶紧去清理滤网，别等亮灯了才来找老王哭。接下来，老王要给你看汽车圈最肮脏的一幕。很多人以为我坐进车里，一看仪表盘干干净净，没有亮任何故障灯，这车就没问题了。兄弟，你真的太天真了，你的钱包就是这么被掏空的。你知道黑心小车型收到一台大电池快不行，已经亮起故障灯的油电车，他们会怎么做吗？你以为他们会那么好心，花5、6万去换颗新电池再卖给你？做梦！他们只会用这个轻马神器，成本只要几百块的仪器插进去，滴的一声，5、6万块的电池故障灯就这么被强行抹除了。抹除之后，这台车只要不遭受高强度的负荷，在原地发动，甚至在车行门口平坦的路上低速开个2、3公里，故障灯是绝对不会马上亮起来的。你高高兴兴跑去看车，一看仪表盘全黑，试驾了一圈，觉得也挺顺，爽快地签了合同，交了钱。结果呢？开回家的路上，你稍微上了个高速，或者爬了一个稍微长一点的坡，电池负在一瞬间加大，叮！死亡黄灯再次暴击你的眼睛。你气冲冲地回去找车商理论，人家合同上白纸黑字写着现况交车，出大门概不负责。你去告他，你根本没有证据证明是他清了码。最后你只能咬碎牙齿往肚子里咽，乖乖去修车厂掏钱。怎么防这种缺德套路？老王绝不让你吃这个哑巴亏，直接上第3招，长坡极限施压法。你去试车，绝对不能任由车商安排路线，
他肯定只带你在平坦无奇的小巷子里转悠。你必须夺回主动权，明确告诉他，老板，我要去是一段有长上坡的路段。他不肯就是心里有鬼，立马走人。同意了。好，我们在爬长坡的时候，死死盯住那个电量表。油电车的逻辑，爬坡时是引擎和马达火力全开同时出力，这对电池的持续放电能力是终极考验。如果是被清了码的病态电池，在持续爬坡大概20-30秒后，它会彻底原形毕露。你会看到原本满格的电量瞬间一泻如注，直接掉到剩最后紫色的2格。紧接着你会感觉车子突然像被人抽干了灵魂，动力严重暴跌。不管你怎么死命踩油门，引擎只能发出凄厉的干吼声，转速飙到极高，但车子就是像乌龟一样慢吞吞爬不动。不仅如此，当你下坡的时候，你再看它的电量又会瞬间从2格充满到满格。这种一上坡瞬间阳痿没电，一下坡瞬间打鸡血满电的极端现象，就是大电池彻底报废，被车商恶意清码的硬核铁证。在极限施压面前，任何骗术都会灰飞烟灭。记住老王这句话，是二手车，不是去兜风享受的，是车是去找茬的。不折腾它，最后被折腾的就是你的钱包。听到这里，很多粉丝估计心里打退堂鼓了。老王，油电车水这么深，处处是坑，那我是不是干脆去买纯燃油车算了？错，大错特错。我老王修了20年车，我必须说句公道话，油电车绝对是好东西。市区走走停停1公升，跑20几公里，怠速吹冷气，安静又舒服。这些体验是燃油车给不了的。我今天站在这里把内幕扒光，不是为了吓唬你让你别买，而是要教你如何把车商掩盖的隐患变成你疯狂砍价的超级筹码。如果你用了老王教你的3招，发现这台车大电池快不行了，但是这台车的底盘扎实没异音，钣金全是原漆没撞过，引擎也没漏油没泡水，这车能不能买？能买，而且是绝佳的砍价机会。你直接把测试结果对在车商老板脸上，老板，明人不说暗话，你这车一踩就虚电，风扇叫得像杀猪，长坡一爬就没力，电池马上要报废了，你这标价必须把换新电池的钱一分不少的给我扣出来，不然免谈。这时候你的底气从哪里来？你必须知道真实的换电池底价。老王今天就把修车界的底价交给你。以台湾最满大街跑的 Toyota Altis 或者 Camry Hybrid 为例，如果你去原厂换总成，连工带料大概在4.5万到6.5万新台币左右，原厂会给你1年的保固，这是最稳妥的，但也是最贵的。如果你来找我们这种专修油电的外厂，直接换全新的高质量副厂电池模组，价格直接砍掉1截，大概在3万到4万新台币。而且很多外厂对自己的技术有信心，直接给你开出2到3年的保固， CP 值直接拉满。你砍价就照着5万块去砍。但是老王这里必须警告你一个能让你倾家荡产的终极巨坑。有些黑心外厂会跑来忽悠你，兄弟，你电池不用全换，这里面有28片电芯，哪几片坏了我们就帮你换哪几片，只要1万多块钱就搞定了。听老王一句生死规劝，绝对不要换单片，这是修车界最不要脸的割韭菜套路。电池是有木桶效应的，你换了2片新的进去，其他26片全是老化的残次品，新的大电流会瞬间把其他老电池彻底冲垮。这种修法，我保证你每隔3个月、5个月就要回修车厂报道一次。今天换第3片，下个月换第8片，每一次都要收你几千块的拆装工时费。最后算下来，你花的钱比换整颗全新的还要贵1倍，而且天天跑修车厂，人都给你逼疯。他们根本不是在帮你修车，是把你当成了长期的提款机。所以
老王给你一条买二手油电车的铁律，懂车的老司机从来不买号称没换过电池的二手车，他们只找那种刚刚在外厂换了全新大电池且带有2年保固工单，或者原车主不懂车，电池快坏了，价格被压得极低的车。只要底盘引擎没问题，拿着砍下来的几万块钱，自己去外厂换颗全新大电池。接下来的10万公里，你只需要加汽油、换机油，爽爽开。这才是买二手油电车的最高境界。今天这期真的是把压箱底的干货全掏出来了，得罪了不少人。老王，我做这个频道不为别的，就是看不惯老实人被当肥羊宰。我就是要撕开这些不透明的遮羞布，把保护钱包的武器塞到你们手里。如果你觉得今天老王讲的这句大实话能帮你或者你兄弟省下好几万的血汗钱，请务必帮我狠狠点个赞，收藏起来。一定要把这条视频转发给你那个正准备去买二手车的朋友，你动动手指就是在救他的命根子。最后，老王的独家粉丝福利来了，你最近是不是正好看中了一台油电车，心里七上八下不敢买？现在立刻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你要买的车型加年份加里程数加车商开的价钱，我老王只要放下扳手有空，亲自在评论区免费帮你线上摸骨算命。我直接告诉你这台车能不能碰，底价在哪，你该怎么去砍它。评论区见真章。我是老王，带你避开修车界的明枪暗箭。我们下期破产神车避坑指南不见不散。